我要为这个世界上所有的美好而战。大家好，我是桃典，在《崩坏3》中我为提亚娜配音。嗯，我觉得那个宣誓要为这个世界上所有的美好而战的女孩，此时此刻其实她心里是充盈着各种各样美好的事物的。所以我觉得现在的她，嗯，变得越来越坚定、温暖和从容了。 不知不觉，《崩坏三》也陪伴舰长走过了六年的时光，《崩坏三》即将迎来完结，嗯，但是我相信，《崩坏三》的故事还会一直留在舰长们的回忆中。二零二三年，祝愿舰长们能够从《崩坏三》中提取到力量，能够学会在生活中发现那些细小的美好和感动。 然后，嗯，开心的过好每一天，加油！那些美好温暖的回忆，会永远留在我心中的。大家好，我是为《雷电牙医》配音的菊花花。 今年呢，跟雷电牙医一起经历了非常非常多的事情，也认识了很多的好朋友。那在这一切的事情经历完之后呢，我觉得雷电牙医他有一个嗯新的突破和成长，变成了一个更好的自己。那也希望在二零二三年。 呃，我们的所有舰长们也都可以认识新的朋友，经历新的故事，然后也可以变成更好的自己。希望大家新的一年顺顺利利、平平安安，当然也要快快乐乐。Pro，你会用取自未来的力量，去为大家创造未来。各位舰长，大家好，我是崩坏三小丫丫、大丫丫、嗨兔的配音演员 h a n hansa 也是一位单推丫丫,丫的老舰长。 又和丫丫一起走过了一年，我见证了他成长，他也在陪伴我成长。相信许多舰长都和我一样，能在他身为普通人的故事中找到跟自己的共鸣。希望新的一年各位舰长天天开心，事事顺利。希望丫,丫丫明年能直接拿下 A 证驾照。哎，驾驶中央小兔是用什么证来着？无论何时，身负使命的人都必须不断努力，不断变强。 大家好，我是幽兰黛尔的配音演员喵酱。幽兰黛尔在今年终于找到了身份的真相，与自己达成了和解，也找到了父亲，成长了许多，他的信念越发坚定了。真的很期待之后的剧情啦。那不知不觉已经二三年了，崩三这么美好的游戏，希望大家都能被治愈哟，为世上所有的美好而战。春无怡情。 《秋有后继，我也是跟太师傅现学现卖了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为李苏商配音的陈婷婷。在这一年中呢，苏商的经历可谓是十分的精彩啊，游历了不少的地方，也结交了不少的朋友，长了不少的见识。 那希望在新的篇章里，苏商也可以继续遵从他的内心，继续他的步伐啊，然后可以帮助到更多的人。也希望在这新的一年中，苏商可以给大家带来更加出色的表现。《崩坏三》呢，也陪伴着各位舰长走过了六年的时光。那么，我在这里祝愿各位舰长新年快乐。 啊，也祝愿大家每天都可以开开心心，啊，祝愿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。和大家在一起，希儿就什么都不怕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为希儿配音的唐雅晶。今年，我们的希儿又认识了许多新朋友，而且自己也开始充当起了姐姐的角色。 没想到，终有一天，希尔也追随着 b r o n a 姐姐的脚步，成为了别人所依赖的对象。他能有这样的成长，真的让我非常动容。不仅如此，他和黑希尔之间的牵绊也越来越深了。我已经开始期待后面的故事了。崩坏三已经陪伴大家走过六个年头了，真心希望在未来的时间里，它可以带给舰长们更多的快乐。二零二三年，祝大家万事顺意，平安喜乐。 德丽莎世界第一可爱，大家好，我是为德丽莎配音的花灵。没想到啊，我的声音居然已经在崩三里面陪伴各位舰长这么多年了。现如今啊，我们的德丽莎也已经从学园长摇身一变成为了大主教了呀。随着肩上的责任加重，他的心态和声音也都苍老了许多呀。 《封三》里面的角色们也都经历了许许多,多多美好和不美好的事，相信各位舰长也一定都为他们笑过、哭过。不管最后的结局如何，希望舰长们一定要记得大家呀！大家新春快乐！去买一个大蛋糕，好好的庆祝一下吧。大家好，我是为齐格菲配音的彭博，在这一年里。 齐格飞又一次在主线剧情中登场，与比安卡相认，跟德丽莎并肩作战，也终于有机会亲手拥抱 a 亚娜。作为一个一心守护女儿的好父亲，他一定会心疼，但也欣慰女儿们的成长吧。那么，在新的一年里，祝各位舰长身体健康，阖家团圆，心想事成。勤勉于习武的人，面对严寒也绝不畏缩。新年快乐！ 恭喜发财，红包拿来！大家好，我是为浮华和时之律者配音的 m a s e 今年，浮华也继续坚定着自己的使命，甚至为了一个更美好的未来，不惜与以前的同伴凯文大打出手。除了 Kiana 他们的陪伴外，在他前行的路途中，也多了小石在危难关头伸出援手。<laughs> 即使嘴上不承认，小石也一直在默默关心浮华。我也很期待在未来的剧情里。 他们会发生什么样的故事呢？啊、哦，时间过得也太快了，怎么一转眼又是新年伊始了？这几年我自己也从青涩的大学生变成了忙碌的打工人。谢谢阿福，谢谢小石，谢谢这个故事，谢谢各位舰长，也谢谢崩坏三，让我能和大家一起成长。新的一年，让我们继续为世界上所有的美好而战吧！新年快乐！ 从前有根冰棍走在路上，走着走着就化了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为凯文卡斯兰纳配音的配音演员秦且歌。今年的凯文也是一如既往的酷，在他一次又一次艰难的抉择中，故事又迎来了新的篇章。我和大家一样也非常期待接下来的故事。接下来凯文又会如何贯彻他的理想，在战胜崩坏的路上继续走下去？哎，是猛带。 最后祝二零二三年各位舰长吃嘛妈,妈香，身体倍儿棒，开心过好每一天。哇，今天的凯文有种和平时不一样的幽默感呢。大家好，我是为爱丽西亚配音的燕宁。今年爱丽西亚陪着我们走了很长的一段路，爱丽感觉如果用一个词形容她的话，在我心里就是美好。 包括每次回看这个故事，都会被这种美好纯粹的情感治愈。她是一个爱着所有人，也爱着世间万物的一个普通但也不普通的女孩子，带给了我很多的温暖。啊，不知不觉《崩坏三》也陪伴我们六年啦。这些回忆和感受，相信舰长们也都会一直记得。二零二三年，祝舰长们身体健康、平安顺利，和家人们一起开心过年。